台湾芋头书之父阿从师的神奇转折人生在书中娓娓道来，但现在阿从师本人就现身在国北教大图书馆，与现场听众与学生分享领域秘辛。国北教大图书馆举办达人职涯讲座，让同学们从对谈分享中汲取职人宝贵经验。因为我很爱吃蚵仔酥，然后就是之前知道说，那个吴师傅他其实做蚵仔酥其实是很好吃很好吃，那今天就是很高兴学校有办这个讲座，所以一看到这个消息的时候我就随时电脑报名。因为我觉得这样子的一个活动其实还蛮特殊的，是可以进入校园来就是有参与这样子的一个活动，因为毕竟在学校来讲其实很少是可以有这种可能，例如说像是实作或者是直接去看他怎么样去制作的一个过程。因为我喜欢听故事，然后因为我大四了，然后我想要听一些有没有，我就是希望这个讲座就想听听看有没有可以帮助我有一些对未来有一些不同的想法，就是感觉人生没有那么的一定。因为我们现在失陪是占全校40%，有60%大概不是来自失陪系统，然后他们要有多元就业的需求，那传统所谓的行行出状元，我们希望学生探触各行各业，只要你努力 就可以出师，就可以变成各领域顶尖的人。我们也鼓励学生多去探触，多去打开视野。图书馆去年开办职涯讲座，结合人与书概念，提供一个接触真人图书馆的管道，较难遇到的这些职人作家也能有交流互动的机会。那我希望透过这样的讲座，跟透过推广这样的书，能将阿从师这样面对人生不屈不挠的精神，也带给所有在校国北教大的同学们，让他们能在这个讲座中学习到未来我们在职场生涯中可以透过怎么样的精神跟态度去面对所有的艰难跟挑战，然后走出自己属于自己的道路。高屏烘焙50年，历经争吵烤焙煎，中鼎西饼半世纪，片赏酸甜苦辣咸。这十几年来，也有一个感触，是业障，是使命，还是笨，咬着牙含着泪，何苦年届70再创业？真的是，人生是真的一波又一波，我都忍过来了。但是现在我也没有越不怨叹了哈。阿从师在糕饼界闯出一片天，提供听者了解甜点领域，也同时汲取阿从师几经波折一路走来的人生历练与态度。国北教大2005年来由师资培育型大学转为综合型大学，除了培育师资，也希望能提供学生更多职涯向度的探索，开办讲座分享各领域职人经验，助学生生涯发展带来价值观的启发与鼓励。记者许玉龙、丁克宇、翁玉俊台北报道。